既然呢，咱们这些进程啊启动了完了，然后呢，这个笔记啊，我呢已经整理好了，然后咱们来看一下啊。首先呢，这个是三种模式并存，对吧？这块脚本啊，咱们后来再写啊，后来再写。然后进入这个 Hadoop 配置文件目录啊，这个是重要的，非常重要的啊。然后这块呢，修改配置文件。修改完之后呢，开始配置 SSH，然后格式化启动啊，然后呢出现以下进程说明成功，它们之间无先后顺序啊。那接下来哈，咱们开始体验一下 Hadoop 它的一个伪分布式啊，体验 Hadoop 体验它啊。那怎么体验啊？首先啊，咱们呢分为两个方面来体验，一个是 HDFS，一个是 MapReduce。第一个 HDFS 它是什么？还记得吗？它是分布式文件系统啊。那这个 MapReduce 呢？它是分布式什么？分布式计算吧？分布式计算啊。咱们先看一下这个分布式文件系统。还记不记得之前咱们的 HDFS 命令对吧？HDFS DFS 杠 LS 回车，那这样咱们 HDFS DFS 杠 LS 左斜线回车，什么都没有。哎，咱们根下是有东西的吧？对吧？所以此时它用的就不是本地文件系统了。它用的就是 HDFS 文件系统，那这个文件系统咱们怎么看？咱们通过浏览器输入192，输入你的 IP 啊，168，我的 IP 是多少？不太清楚，IP 空格 ADD2，是这个吧？23.100。我们来看一下，我要输入的是50070，这是非常重要的一个。此时你看到了吧？你进去 Hadoop，这是 HDFS 分布式文件系统啊，它的一个地址是它。这是进入 Web。UI 这个东西那这个 IP 我要注意一下啊，IP 为当前机器 IP，当前机器的 IP 啊，你可以用 net state 命令看一下，net state 杠 anop grep，对，grep 这个50070回车，看了吧？0.0.0.0.50070这个呢是通配的，对吧？通配的，大家可以看一下它的这个进程 ID 是3265，同时咱们3265是谁进程 ID？name node，所以呢，咱们进的是 name node 的它的一个 web 界面，其中这三个进程，大家要注意这三个进程。data node、name node 和 secondary name node，这个是 HDFS 进程那反之，这两个是 MapReduce 进程这个这是进程如下，进入 Web UI 是进入它。同样的，MapReduce 它也有进程，不是它也有这个 Web UI。咱们来看一下啊，咱们看谁呢？看3718的还是看3999的？都看一遍啊。net state 杠 anop grep，先看3718的，回车，这里都是127.0.0.1是吧？那证明咱们现在
啊，是进入不了它的一个 Web UI 的，因为这里它是什么本地的是吧？也就是自回环网络啊，自回环网络。同样的，这个 Node Manager 这块也是一样啊，3999。哎，它有是吧？它有，但是这块它也是自回环的啊，所以呢，现在啊，咱们是用不了它的啊，咱们用不了它的。那这个呢，咱们在搭建完全分布式的时候，再给大家进行一个体验。这块啊，先来一个问号。那接下来哈，咱们看一下这个 HDFS 文件系统中它究竟有什么东西啊？我们来看一下浏览器，这有一个 YouTube，是吧？咱们可以看一下它的文件系统。左斜线，大家可以看到啊，它是什么？浏览这个文件夹，这个文件夹下什么都没有，证明它的根下，也就是 HDFS 的文件系统中，不是咱们 Linux 啊，这是两个不同的文件系统啊。HDFS 文件系统下，它现在是什么都没有的。那么咱们有没有学过 TouchZ 啊？对吧？HDFS，DFS-Touch，Z。咱们在根下创建一个 1.txt，没错，成功了。刷新一下，进来了。1.txt 进来了，它的字节是零字节，零字节。那接下来哈，咱们呢对于这个 HDFS 啊，还记不记得其他一些命令啊？本地模式里的。对吧？是哪儿的啊？在这儿，对吧？相关命令都测试一下。OK 啊，列出当前目录，这是不是改成根了？对吧？跟下了啊，回车1.txt 进来了，OK，下一个 touchz，这是跟下，这也是跟下，这也是跟下，我们看一下，有了吧？都有了啊，看了吧？这是文件夹，OK。那既然呢这点完事儿之后啊，那么咱们呢先来体验一下咱们的 Hadoop，怎么体验啊？是吧？咱们这儿哈，先做一个最简单的，这个叫单词统计通过。map reduce 进行简单的单词统计使用什么呢？使用这个它的一个自带的 demo 自带 demo 那这个分布式计算啊，大家看一下它的这个计算方式来看一下计算方式。那说一下单词统计是什么意思啊？这个呢是统计词频，统计词频，词频这和咱们的这个叫 WC 还不一样。WC 是统计单词的个数，对吧？这个呢是统计相同单词的个数这个叫 word count 那这个分布式计算啊，咱们呢给大家来简单的体验一下。首先呢，咱们找一个文档。得是英文的，中文的不行啊，中文的不行。比如说啊，咱们进到这个 Hadoop 点阿帕奇点 org，这个呢是 Hadoop 的官网咱们现在用的 Hadoop 是2.7.3版本，现在出到了这个叫3.1.1版本3.1.1版本。然后咱们看一下。
这里呢有一段话，对吧？有一段话，怎么 Ctrl+C 掉啊？然后呢，咱们放在 Nano 啊，这个是Nano 一个 Hadoop 点 txt，叫 word count 吧，word count 点 txt 回车，右键一粘贴。哦，它这个是一行列数据是吧？Ctrl+O，Ctrl+X。那接下来的问题是如何把文件传到咱们的 Hadoop 文件系统中？如何把那个 word count 点 txt 传过来？有一个命令，它叫 hdfs dfs 杠 put，第一个写本地文件点 txt，第二个写目标路径，传上去了。大家来看一下，见了吧？662字节，OK。那这块啊，写一下笔记。一，创建应该是在本地啊，创建 word count 点 txt 文件，nano，这是并啊，将一段英文文档发送到这个是粘贴到吧，对吧？粘贴到文档中，这个就不多说了吧。然后第二，将 word count 的 txt 发送到这个 Hadoop 中，发送到 Hadoop HDFS DFS 杠 put。这是上传，将 put word count txt 到根下，然后接下来咱们就开始运行。哎，那这个 put 是上传，那下载是什么？下载其实是 get。HDFS DFS 回车，看一下，这个是 get。OK，这点呢咱们先略过啊。咱们现在开始运行啊，运行的话呢，咱们刚才提过，它是用自带的 demo 对吧？这个 demo 在哪里呢？demo 在这儿，soft 下边的 Hadoop，它的完整包下边有一个 share，塞进去，下边有个 Hadoop。塞进去，它下面有一个 map reduce， 看到了吧？怎么塞进去？是这个文件，这是它自带的 demo 啊。咱们来测试一下啊。前提是咱们得有这个安装包，对吧？运行啊，使用方法它叫 Hadoop 空格 jar，Hadoop jar。然后选择这个炸包，我写一下绝对路径，它，然后第一个参数咱们写 word count 类，然后呢写上左斜线输入路径 word count 点 txt。再写一个输出路径，咱们写 out， 这个路径不能存在，存在会报错。咱们来运行一下，右键回车，这就开始运行了。
成功了啊！咱们来看一下，首先它的运行结果在 out 中，咱们进去 out 零字节有一个 success 文件是零字节的，这个不看，咱们看这个，看这个怎么看啊？咱们是不是可以 get 下来呀、啊？对吧？它叫 part 杠 r 杠零零零零零。现在咱们可以 hdfs。hdfs dfs 杠 get 这个文件到当前目录 ll 下有没有 part 的文件，我们可以 cat 一下，看了吧，这就是它的词频统计啊，其中这个什么 a a 用了三次，对吧， and 用了两次啊， is 用了三次啊，这就是它的词频。那接下来呢也就不用多说了啊，接下来不用多说了，咱们这个伪分布式就先体验到这儿啊，先体验到这儿。